一定要选最好的 PRP 学校，跟最牛的老师学，就得学最高端的课程，什么负载均衡啊、主从数据库啊、动静分离啊，能学的都给他学了。这从熊连出去工作了，看到主管甭管有事没事都跟人家说 The project is so easy， 倍儿有面子。什么是 PRP 大牛范？ PRP 大牛范就是买什么东西都买两个，不买一个，买豆浆喝一碗倒一碗，就这么有个性。我们做程序员的口号就是不求最好，但求不报错。无兄弟不编程，大家好，我是 LAMP 兄弟连的丛浩老师。今天呢，我们要切实的进入 HTML5 相关内容的学习当中。上节课呢，我们讲了一下什么呀 ？HTML5 发展历史，然后在后面我们讲了一下什么呀 ？HTML5 准备，学习 HTML5 需要准备的一些工具，最起码要有一个什么呀？支持 HTML5 的浏览器是吧？好，那么我已经给大家准备好了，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准备好？如果没准备好的话，你要抓紧哦，否则你实现不了咱今天的内容，好吧？来，进入我们今天的学习当中。我们今天要主要学习内容是 HTML5 标签的改变。HTML5 标签的改变，来看一下学习流程。今天呢，我们要学习内容呢，一共分为五大部分。第一部分呢，我们要学习一下新的文档类型声明 DTD。第二部分呢，我们要学习一下新增的 HTML5 的标签。第三呢，我们要看一下 HTML5 对 HTML4 来说删除了哪些标签。第四部分呢，我们要讲解一下 HTML4 保留下来但是什么做了意义和使用修改的一些标签。最后呢，我们将什么呀，利用新增标签中的结构标签为大家展示一下如何使用 HTML5 的结构标签来进行新的页面布局方式。好，这就是我们本节课的主要学习内容。下面进入第一章的学习。好，第一章的学习，新的文档类型声明 DTD。 好，在学习新的 DTD 声明之前呢，我们要搞明白一件事情， DTD 到底是个什么作用。 DTD 呢，它是为浏览器声明一种渲染方式而使用的。我们的浏览器呢本身具有一定差异性，就是说 IE 浏览器啊、火狐浏览器啊、 Chrome 浏览器啊，或者 Opera 浏览器啊，它本身浏览器是不是有一些什么有一定的不同哈。说白了，浏览器之间差异仅存在于两个部分。第一部分呢，是对相应的 CSS 或者说 HTML 标签的渲染不同，这也导致了相同的标签和 CSS 的声明可能在什么呀不同浏览器中显示不同的效果。那么这之间的区分呢，就是浏览器中第一部分的区分，就是什么渲染效果的不同。好，第二部分区分呢是什么呢？是对 JavaScript 的支持不同啊，对 JavaScript 的支持不同。当然我们现在这块不讨论啊，我们讨论 DTD 声明就是为了讨论第一部分，它对 HTML 和 CSS 的支持的不同。那这些不同呢，也就导致了每一个浏览器都有自己的渲染方式。这种渲染方式呢，我们可以统称为怪异模式。所谓的怪异模式啊，就是浏览器什么呀，按照自己的意愿，浏览器厂商按照自己意愿进行什么显示的一些效果。而我们知道，在 HTML 界是不是有个老大在管理它的标准啊？谁啊？是不是 W3C 啊？那么走 W3C 标准的浏览器的模式就叫做标准模式，也就是说我们什么呀？我们浏览器一般都具有两种模式啊，一个是怪异模式，浏览器厂商自定义的一个显示模式，还有一个 W3C 标准模式啊，这两个模式。那这两个模式该怎样区分呢？你写个页面如何让浏览器处于标准模式下或者怪异模式下吗？那么这个就有什么呀，我们的文档类型 DTD 声明哈。所以说有些兄弟们在什么开始学的时候发现，哎，我 DTD 声明不写，页面可能和我想的效果不一样，是不是？不一样就对了哈。如果你不写 DTD 声明，浏览器将默认走怪异模式。而我们正常写一个什么上线的或者写一个标准页面的时候，都需要进行文档类型的 DTD 声明。好，那在写 4.01 之前的 HTML 4.01 之前的文档声明的时候，是一个很麻烦的事情。要背下来呢好像不太可能，要复制下来呢也很麻烦，是不是？我们一般都什么呀，打开一个 Dreamweaver 或者上百度什么搜一个下来，然后直接复制进来吧，是不是？好，那 HTML5 时代呢，我们不必再纠结了，因为 HTML5 时代的 DTD 声明非常之短啊，
短的不能再短了。虽然说可能有些人就是喜欢长的，是不是？当然我们还是觉得什么啊，短小精悍才是王道。迷你版的，迷你版滴滴声明。好，来我们看一下 HTML5 滴滴声明是怎么写的呢？就一句话，尖括号叹号 docu-type HTML 尖括号结束，那 HTML5 声明就写完了。那为什么这么短呢？好，来我们看一下之前别的声明，好吧。来打开我们的浏览器，猎豹浏览器。好，百度搜索一个页面看它的声明，比如说收汽车吧。来打开我们的第一个吧，这是什么？哦，汽车之家是吧？啊，应该都是有声明的哈。来右键查看源代码，网速稍有点慢啊，大家谅解。好，来看一下页面中最前面一句话。好，我现在用鼠标选中了，上面是不是 docu-type HTML 啊？和我们 HTML5 前半部分一样吧？你看后面是不是多了一长串啊 ？public 呀、啊、，W3C 啊 ，XHTML1.0 啊，是不是 transition 啊？然后 EN 呐、啊，还有一个什么呀、啊？哎，还有一个 URL 路径。说白了，你看它连到哪儿啊？连到 W3C 的，是不是 W3.org 啊？然后后面还有什么 DTD 文件声明吧？说白了哈，它就要什么？要求浏览器按照这个 DTD 标准的形式解析什么呀、啊？现在页面。那 HTML4 是不是很麻烦呀、啊？是不是啊？好，那这么长串呢，从此以后我们就跟他说拜拜了，解脱一下了，不需要写这么长了。那我们要做事情就很简单了，在 HTML5 时代，哎，不好意思，在 HTML5 时代呢，我们的 DTD 声明只需要写短短的几个字母 docu-type HTML 就可以了，而且 docu-type HTML 不需要区分大小写，不需要区分大写，你写成 docu-type HTML 也可以，你都大写或者一部分大写一部分小写都是没有问题的，因为 HTML 语法本身它就不区分大写，是不是？好，那很多兄弟们有疑问了，说为什么 HTML5 的这么长啊，而别人那么长，而别人的 HTML4 的或者 XHTML 那么长啊？很简单哈，因为 HTML file 它什么呀，不是 HTML 语言，而且它没有有效性检查，而只存在什么呀，只存在什么呀，一致性检查，是不是？好，所以哈，我们不需要写后面的长串那个什么 HTTP 啊，然后是 W3.org 啊，是不是连接到 DTD 文件啊，都不需要写了哈。好，只要在页面中写上叹号 docu-type HTML， 就能保证我们的 HTML5 处于一个什么呀？就保证我们的页面处于 HTML5 的渲染方式之下。好，那这块唯一需要注意的一点哈，唯一需要注意一点来是哪儿呢？是我们的页面中这块叹号和 docu-type 之间的什么呀？这之间不要有任何的空隙哈，不要有空格，说白了就不要有空格，有空格的话就表示你的文档声明可能是出现问题的，好吧？好，关于文档声明呢，我们就说这一点，文档声明要写在整个 HTML 页面开始，这个就不用给大家多说了吧，是不是？好，我们以后啊为大家写例子哈，这些例子大家能看出来怎么用的。来，第一部分就介绍这些，来我们下面进入第二部分的讲解。第二部分呢主要讲解一下新增的 HTML5 标签。那么新 HTML5 标签给我们带来哪些新的惊喜呢？好，新增的第一类标签是结构标签。所谓的大家有些兄弟们可能有疑问，说什么是结构标签啊？这简单，那 table 是不是用来布局的？那恭喜你， table 就是一个结构标签啊。那我们最近比较推崇的，或者说是近期比较推崇的一个 div 加 cs 布局，是不是也是一个布局标签啊？那恭喜你啊， div 它也是结构标签啊，用来布局的标签就是结构标签，好吧？那 html5 新增的结构标签比较多哈，是比较多的，主要包括以下几个。第一个article 标签， article 标签表示什么呀？定义一篇文章哈， article 是不是文章的意思？是不是？好，说白了 article 用来定义一个文章块。然后呢 header 标签和 footer 标签还有 section 标签，这三个标签呢是用来划分页面区域的。我们在 html5 之前呢划分页面用什么呀？是不是 div 加 css 啊？哎， div 把页面分成三部分，是不是？哎，这比如说是这个标题这块吧，是不是叫顶部啊？div id 等于 header， 是不是？那恭喜你，现在有什么可以直接用 header 标签来写了，不需要写 div id 了。相应的中间的主体内容，我们以前什么呀，用 div 来画出来，然后写个 id 等 section 吧。那恭喜你，现在也这么直接 section 标签了。相应的页面底部以前是不是也是用什么，也是用这个 div 切的，现在可以用直接用 footer 标签了。好，就是用来表示页面底部的。然后呢新增的标签 aav 标签，用来标明一个导航啊，标明一个导航。因为现在在 Web 2.0 时代哈，导航是什么呀？不可缺少的一部分啊。整个网站不论是企业站啊、论坛啊、还是商城啊，亦或是社区啊，
都离不开导航，所以导航这个标签就已经被什么呀拿进到标准当中了。然后后面呢讲一下 aside 的标签， aside 的标签是侧边栏哈，是侧边栏标签。那具体是什么东西呢，等会儿我们会在什么呀新的崭新的页面布局中给大家讲解一下，一看就明白了好吧。那 h group 标签它是用来定义标题组的，你看 group 是不是组啊， h 能想到什么东西呢，好，我们的浏览器里边，不是，呸，不能说浏览器啊，我们的什么呀，我们的 HTML 标签中是不是有一系列 H 系列的标签啊， H1 到 H6 是不是，那么恭喜你 HGroup 就是用来什么把这几个东西绑到一起的好吧。比如说哎，我一次写五个 H2 标签，那你可以用 HGroup 把它套在一起，意义更明确是不是。好， Figure 标签，这个标签呢和下面这个Fit Capacity 标签啊是共用的哈，这个词儿不太会读哈，不好意思。啊，它两边是一套的，是一个整体。它是干什么用的呢？用来定义一个媒体内容和他们的标题，这不听着很抽象啊？说白了一点，用来定义什么呢？比如说，我要定义一个 UFO， 什么意思？是不是要解释一下？是不是不明飞行物啊？是不是？所以呢，用 future 来定义 UFO， 定义 UFO。相应的在它这个 future 整个主体里边分两部分，一部分是标题，哎，标题就用这个标签来写，这个长的哈，标签来写里边装着什么 UFO， 然后后面来个 P 标签啊，里边写着 UFO 是什么意思，比如说不明飞行物是不是。好，然后呢后面还有一个标签没讲，是 dialogue 吧， dialogue 本身就是硬对话的意思是不是，那么它就是用来定义一个对话标签啊，应用在我们什么，在我们现在哈页面中互相对话，或者说什么呀，或者说是个答记者问这种模块比较多了是不是，哎，我问一下，记者提问一下，然后某个什么主持人答一下，记者提问一下答一下，或者说什么用在即时聊天室中啊，可以用什么 dialogue 定标签来定一个对话。好，新的结构标签啊给我们带来的好处是什么呢，是对页面布局的一些改变和提升对搜索引擎的友好哈。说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在 DIV 加 CSS 布局的时候呢，搜索引擎它不会认识你的，因为你的 ID 是什么而知道你什么，你的内容是什么吧，是不是，只会什么，它只能是来逐个的搜索你 DIV 中的内容，然后来匹配一下看看是头部了还是底部了是不是。而现在我们是不是很清楚了 Header 呀 Footer 呀 Section 啊，或者说是其他的一系列标签都有各自的意义啊，是不是，搜索引擎可以什么，可以直接根据标签来决定是否抓取，或者是否什么，是否给相应的权重，是否给相应的区域给的一部分的权重啊。好，那这是新增的结构标签。结构标签呢，我们会在本章的最后给大家逐一的演示啊，逐一的演示，好吧。好，来第二部分是新增的多媒体标签。那新增的多媒体标签呢，这块主要有五个标签，分别是 video 标签、audio 标签、source 标签、canvas 标签和 embed 标签。这五个标签呢，前三个标签啊说白了就是用来定义什么呀，音频和视频的，而 source 是为 video 和 audio 提供一个资源列表，提供一个资源列表。 canvas 标签呢是大家比较关注的一个标签，它是用来干什么呢，用来画图的，用来画直接在什么浏览器中进行画图，或者说你想做一个什么小应用，做个游戏， canvas 标签都是一个什么呀，都是一个首选，它效率还比 flash 要高很多啊。它从某种意义上来说可以代替，完全代替 flash 啊，某种意义啊，不能说全部好吧。好， embed 标签，这个标签呢很多兄弟们可能有些疑问，说哎，这个标签我好像在很久很久很久以前就见过是不是。好，没错，这个标签并不是一个新生的标签哈，是它是很久很久以前就有了，但是它一直不是标准的，也说什么呀， W3C 一直没把它列为一个标准的标签之内，而现在什么呀，现在 HTML5 中因为插件的需要，所以把它直接什么呀定义到HTML5 规范当中了。好，新的 HTML 的多媒体标签给我们带来的什么呀，带来的是媒体的支持不再需要使用插件了啊，不再需要使用插件了。我们知道啊，在很久很久很久以前，那页面中呢是可以载入声音的，当时呢有一个标签叫 BJ Sound 是不是，当然那是很久很久以前的事了，可能很多兄弟们还没听说过这个标签是不是，用来载入 MIDI 类型的文件哈，让你页面可以蹦蹦蹦的响起来，是不是祝你生日快乐啊， Happy Birthday 啊，可以响起来哈。好，当时哈还没有支持视频的，后来呢随着互联网的发展哈，出来一些什么呀支持视频的一些插件了，比如说是什么呀，很早很早我记得我当年看视频的时候用什么，用 Real One 和 Real Player，
也就是当时啊，当时你想在网上看一个流媒体视频的时候，必须要装这些插件，你不装就看不了，不装就看不了哈。而现在呢，现在我们虽然说也不用装插件了，是不是？但实际上啊，现在是什么呀？是浏览器中自动的给我们嵌入了 Flash 的插件，所以我们看什么优酷啊、酷六啊，或者看什么土豆视频的时候，不需要下 Flash 插件了。其实它本身装了 Flash 插件啊。好，那这些装插件来说，好不好？好，能解决很多问题啊。但是问题也有一些什么呢？一天门它不是 ATM 标准之中的，是不是？那不是标准之中的，可能就是什么标准的混乱呐、啊，或者需要什么呀？需要你用户自定义来安装啊，是不是很麻烦？是不是？那么说实话，在现在这个时代，视频、音频这些东西应该是很多网站不可或缺的一部分哈。基本上什么呀？基本上处于 HTML 的一等公民当中了。这为什么说呢？因为在之前可能是我们 Web 1.0 阶段啊，那时候也就是哎，企业做个网站，我看看，我做个个人网站，你看看就完了，是不是？相应的对什么媒体和这个音频视频的支持并不需要太多哈，不需要太多，所以当时也没考虑到支持的问题。而现在呢，音频视频已经不可或缺的，对于我们 Web 页面来说已经是不可或缺的，那是不是应该考虑一下提升人家档次啊？是不是？以前是后妈养的就算了，那么现在是不是应该给人什么，最起码变成一等公民？是不是？现在最起码说什么 Web 就是多媒体音频视频的亲妈了，因为你离不开它了，是不是？已经离不开它了啊！虽然这么说可能有点不太贴切啊，但是事实话，现在我们的页面中离不开音频和视频吧，是不是？好，那新的端皮标签就给我们什么？哎，让省得什么，省得让用户装插件了。然后呢，极高的提高用户体验，是不是？你希望在你访问一个网站的时候，他告诉你，啪，你需要安装这个插件，是不是？需要安装那个插件。最反感的是什么？哎，是你想我想买个东西。装网银是不是？哎，又要装这个插件。好，你在电脑上装了程序不要紧，打开浏览器还让你装插件，是不是烦不烦啊？烦吧，是不是？当然，那是什么？那是存在安全性的，我们不得不装哈。但是你先看个视频，听个声音，这哪来什么安全性啊？那所以这些东西是不是应该不装插件比较好一点？是不是能够提高用户体验哈？能够提高用户体验，你提高了用户体验，就能什么呀？就能拉拢人心。你像，哎，你这个网站做得好啊，不需要装东西啊，我直接过来就可以看，而且看得很好，是不是？那谁不愿意来看？是不是直接过来，每次都有人看？哎，我喜欢，我可能就推荐给别人，是不是？我推荐给别人呢，哎，他再推荐给别人啊，一次一次的推荐，一次次累加，人气越来越多，是不是？然后是我们的所谓的程序员，或者说是各大程序屌丝，是不是可以逆袭变成高富帅了？是不是？就是这么个意思啊。说实话 ,HTML5 对有什么对我们来说什么还是很好的，是不是？你要能把握住，说不定你就可以逆袭了。好，来继续看。下一部分呢，我们将讲一下 Web 标签的新增的应用标签啊， Web 这块的应用标签。应用标签呢，目前来说呢，给大家列出了，这是七个标签啊，七个标签。支持的呢只有后四个支持。前三个呢是命令标签啊，命令标签，这三个是一起用的哈。MEAU 和 menu item comment 实际上是成套配对使用的哈。好，那成对使用不要紧，那问题是什么呢？问题是现在的浏览器基本上都没有实现对 menu 标签的支持啊，所以这块给大家做演示的基本上做不了。我会在后面的时候给大家做一个什么，做一个 menu 和 menu item 的演示，仅限什么呀，火候浏览器可以实现，好吧。然后呢 meter 和 progress 标签啊，这两个标签呢是用来显示状态的，虽然它本身的名字都叫什么呀，状态标签，但是用法和意义完全不同。 meter 标签是用来干什么用的呢？这么说吧，它是用来描述一个状态，描述一个状态，比如说什么，描述目前的温度啊，气压呀，我们是不是都有个温度计啊，是不是什么最低温度最高温度啊，是不是？它用 meter 标签来描述。而 progress 标签呢，它就是一个进度标签，说白了就是一个进度标签。我们现在经常在什么，在客户端需要安装软件啊，是不是？或者什么，或者在这个Web 端吧，就是我们浏览器里经常需要加载文件，是不是啊？这些东西是不是需要有什么？哎，0%啊，1%啊，2%这个进度条啊，是不是？那 Progress 就是为我们是吧提供了这个进度条。那你说以前能不能实现呢？以前也能实现啊。以前我们实现的时候都用什么呀 ？JavaScript 来控制图片，是不是？啊，现在不用了，现在直接使用 Progress 标签，它就给我们什么呀？浏览器给我们直接内置了一个进度标签，是不是？当然这个进度标签啊是一个直线的，我们一会儿会再给大家介绍布局的时候给大家演示一下。好，后面两个呢是 data list 的标签。
data list 的标签是什么标签呢？它是给我们 input 表单来提供一个下拉列表的哈。当然这个东西我们现在不会讲，注意本节课不会讲啊，会在我们讲智能表单那节课给大家详细提，好吧？好， data list 呢，这节课应该给今天呢可能会大家讲一下啊，它是用来定一个详细内容的描述。好，新增的标签呢还剩最后一部分，是注释标签和其他标签。那注释标签 Ruby 和 RPRT 这三个标签是成套使用的，是配套使用的，主要是什么呀？主要是为了给生僻字或者某些什么呀，哎，外国的字加上定义，是不是？你想去个别人网站看不懂，哎，你说我写个中文的网站，我想让什么？我想让外国人、美国人也看得懂，那是不是给人来行注释？是不是在上面加个注释啊？你写一个美，那是不是应该在上面给人标一个什么 beautiful 啊？是不是一个意思啊？好，所以注释标签呢，我待会儿也会给大家演示啊。这三个标签是注释标签，那其他标签呢，主要讲了四个 ：keygen 标签、mark 标签、output 标签和 time 标签。time 标签呢，目前所有浏览器都不支持啊，所以我们就不给大家讲解了。好 ，keygen 标签呢和 output 标签，它两个属于表单的标签，相应的我们也会在什么呀智能表单的那节课给大家讲解。好，那我们这节课会大家描述一个 mark 标签啊，是用来标记文本啊。mark 标签这个标签是比较简单的哈，也没什么特殊意义。好，那新增的标签呢就这些，具体的演示情况会在我们本节课往后的部分啊，一会儿我给大家讲，好吧？我们一块有一个页面布局展示，是不是？我们会展示页面布局之后，给大家来讲解一下这些新增的标签该怎么用。好，第三部分呢，我们要讲解一下删除的 HTML 标签。那删除的 HTML 标签一共分三大类，哪三大类呢？第一大类纯表现的元素，比如说什么呀 ？Big 标签，是不是我们这个 Busy Font 啊，页面的基准文字啊？big 标签、大字体标签、center 居中标签啊，还有什么 font s 啊，这些什么全是用来表示样式的，表示字体的，或者表示什么对齐方式的。那这些东西说实话啊，它是什么呀，在 css 产生之前使用的。那有了 css 的时候，我们都有一个小小的要求，说什么经常提的一个问题是，经常提出的一个概念是内容和表现分离，是不是？那既然我们 html 里放的全都是内容，就要把表现给提出去，是不是？那提出去呢，这些纯表现的标签或者叫元素啊，就什么呀不再使用了，直接什么呀用 CSS 来代替的，好吧？所以在 HTML5 这块呢，我们做了一下精简，把这些什么呀纯表现的标签就直接删掉了，直接用 CSS 来给它定义就可以。好，那第二类删除的标签呢，是对可用性产生负面影响的元素啊，一些标签。好，那 frame 啊 frame set 啊 no frame 这三个是不是一套的呀？是不是啊？大家知道这三个什么呀，是框架级标签啊，这三个标签啊本身是一套的，所以删呢都删，要留就都留啊。删除可用性就是一个，为什么要把它删掉呢？框架级有一个最不好的地方是什么呀？你在一个页面中如果使用了 frame set 和 frame， 那么页面中是不是不能出现任何波地体中可以出现的元素啊？否则就会导致框架失效，是不是？或你写的一些波地体元素失效啊？你看前后问题啊。好，那这样呢，这是其一哈，不能够用。其二呢，你如果页面是由框架级来写的，那么很抱歉，搜索引擎无法抓取到框架里边的时间内容，它只能看什么？它看你首页发现里边只有 frame 和 frame set， 没有时间内容，那么你这个站的什么呀？你这个站的收录也好啊，被别人搜索的可能性都会大大的降低哈，都会大大的降低。所以 frame 应该说是一个不太好用的东西啊。但你说我在后台用是不是影响？不，当然不说了，因为后台什么呀，搜索引擎不允许抓取，是不是？所以大家不用担心后台问题啊。那很多人还有另一个想法，说什么啊？那你把 frame set 给删掉了，那我后台该怎么写啊？是不是啊？好，大家不必要为此惊慌啊。那 frame 标签、frame set 标签呢，它本身是框架级标签啊。那删除掉之后呢，还有一个标签没删掉吧？是不是 iframe 吧？可以嵌入波体的，是不是框架标签 iframe 啊？好，第一种方式，你可以用 iframe 来代替 frame set 来写。iframe 可以和波体共存啊，所以它有很大的优势。那也没删掉，是不是？第一种方式可以用 iframe 来代替 frame 和 frame set。第二呢，那你可以继续用啊 frame 和 frame set 呀。我们虽然说从标准中删除了，但是没有说它不能用啊，是不是？HTML5 它的什么，它本身就是一个从 HTML4 发展出来的，我们程序都讲究什么先后兼容啊，是不是？那很高兴的告诉大家哈，你在 HTML5 的标准中写 frame 和 frame set， 浏览器照样可以帮你解析啊，浏览器照样可以帮你解析啊。所以不用担心说什么，哎，我 HTML5 标准一发布，浏览器按照 HTML5 来走，我以前写的框架或者后台是不是进不去看不了了？大可不必为此惊慌啊，人家
天板舞不会干的那么绝，是不是？嗯，最起码你要淘汰也得过两年，是不是？好，那第三部分要删除元素呢，是产生混淆的元素啊。产生混淆的元素呢，主要是什么 ？ARCON、YAM 啊、Plate 啊、Instead 和 DIR 标签这几个标签，这几个标签大家平时用的不多哈、啊，主要是因为可能有歧义啊，可能有歧义啊，所以用的不多。啊，那这些标签呢，直接也从 HTML5 标准中删除掉了。好，那我们删除标签就这些啊，删除标签就这些。来，剩下时间我们看一下重新定义的标签。那重新定义的标签哪些呢？不多哈，一共就几个。来，重新定义的标签都是大家熟知的标签。第一个 B 标签和 I 标签，表示什么？表示内联文本，通常是粗体和斜体。那说白了什么？就是表示样式的呗，是不是？没有传递表示重要的意思，就是什么？它的意义是被减轻了，就是表示一个内联文本粗体和斜体。相对应的。strong 最后一个看见没有，有一个 strong， 它用来表示什么、啊、重要性，它用来表示重要性，而不是强调了。注意它变成不是强调，以前是强调，现在表示重要性。那 B 标签 I 标签是不是什么没有重要的意思了，说白了就是现在什么 B 标签strong 标签取代了 B 标签的位置，而 B 标签变成一个什么样式标签了。好，那后面还有两个标签是 DD 和 DT 标签，这两个标签干什么用的？我现在大家应该在 HTML 4.01 的版本或者 XHTML 版应该用过很经常啊，用来什么？是不是用来定义什么一个列表的？说白了它就和谁配用的？是不是和 DL 标签配套使用的？叫定义列表，定义列表。 DT 用来描述一个列表中的标题，而 DD 对这个列表中的事物做一下详细的描述。好，那在 HTML5 里边它的作用变得很大了，还变得很大了。第一呢，它可以和 details 标签进行联合使用，用来描述一个详细信息，用来描述详细信息，还可以和 fiction 标签一起使用，来描述谁啊？描述一个媒体，就是我们的 UFO， 是不是 ？UFO 可以和它的那个专用的标签放在一起啊，也可以使用我们 DT 和 TT 啊。当然，我们的对话标签也可以和 DT、TT 一起使用哦。你像什么叫对话啊？是不是？你说我答，我说你答，是不是？啊，在记者发布会的时候啊，是不是？哎，你说一句，你说一句，我答一句，你说一句，我答一句，是不是？那相应的 DT 说 DT 答 DT 说 DT 答，是不是就完了？一问一答刚好合适啊。好，那后面这个标签是 HR 标签。 HR 标签呢表示什么呀？在 HTML 4.01 阶段或者在 HTML5 之前吧，它是什么？是不是水平线啊？是不是啊？表示水平线啊，是一个样式的东西啊，是一个样式，纯样式啊，纯样式。好，那在 HTML5 里边呢重新给它附了个意，叫什么？叫主题结束。那什么叫主题结束呢？好，很简单，你在描述一个事物的时候可能分阶段描述吧，是不是？那我把第一个阶段描述完了，哎，那就叫主题结束啊。你可能我说描述一个美女，是不是先描述一下美女的外表，是不是描述一下领带多美啊，三围多少啊，是不是？然后描述完了咔嚓，是应该是结束了一个什么呀？结束了外表的描述，开始什么呀？开始内在的描述，然后再描述她心灵有多美啊，是不是手有多巧啊，是不是咔嚓再来个结束。这个什么内在的是部分是不是也描述完了，是不是啊？每一个主题的结束部分可以用 HR 标签来结束，当然它的意义没变啊，它的意义没变，还是什么啊？不是它的意义啊，它的表现没变，表现还是一个水平线的样式啊，只是意义做了一下变化，意义做了一下变化。好， HR 标签呢在我们日常生活中叫什么呢？华丽的分割线，知道吧？华丽的分割线，哎， HR 就是那个意思啊。虽然它是不是长得是不是不太华丽啊，啊，大家忍受一下吧。好，那么后面还有两个标签没介绍，分别是 menu 标签和 smell 标签。 menu 标签呢在 HTML4 的时候是一个什么呀？是一个不被提倡使用的标签，虽然它被 W3C 提出来了，但是仍然不被 W3C 什么提倡使用，因为它的意义可能比较混乱啊，所以不提倡使用。而在我们 HTML5 中啊，直接什么呀提出来，用来告诉你功能很简单，就是用来做命令菜单的，做界面菜单的。 menu 是不是有一个应该是菜单的意思吧，是命令菜单的意思，菜单的意思，是不是？好，它可以配合 command 或者 menu item 来进行什么定义一个命令菜单。好，那这个我们一会儿给大家演示一个，好吧？所以说只能在虎扑乱写示。好，那 small 标签呢？哎，看到 small 标签是不是应该有 big 标签啊？那 big 标签在哪看啊？来往上看 ，big 标签是不是在这儿啊？我们被删除的标签里是有 big 标签啊？那 big 删除了 ，small 为什么没删除呢？好，来回来看，实际上很简单哈。big 标签在 HTML4 的时候表示大字体标签，而 small 表示小字体标签吧，是不是？那大字体标签一般用不上，但是小字体标签基本上每个网站都用不了，什么呀？是不是页角上面有个什么呀？哎，版权声明啊，或者是注释啊，或者说是法律条文啊，是不是都是小写字啊？是不是？为了方便这部分啊，我们直接把 small 标签留下来了，把 big 标签给干掉了啊。那这就是重新定义的一些标签，这些标签呢
使用方式啊，在 HTML 4.0 的方式啊，依然可以延续啊，只是 HTML 给它赋予了什么？赋予了新的意义，好吧？来，重新一标签结束之后呢，我们标签的改变就算讲完了，标签改变就算讲完了哈。那我们下面要进行新的内容，讲解一下新的标签给我们带来新的页面布局。好，那新的页面布局是什么呀？新的什么叫新的呢？来看一下老的，是不是？做一下对比。来，传统的 DIY 加 CSS 页面布局方式就是这样子的。首先看这个页面啊，这个页面深蓝色的区域表示我将整个页面划为三个区域吧，应该说三到四个区域。一部分是什么啊 ？DIY header 表示我把什么啊？页面划为顶部。然后呢，中间 section 和 size 是中间区域哈、啊。然后下面有个附带标签，是不是？好，这是我们的布局方式啊，是不是 DIY 加 CSS 啊？然后呢 ，HUD 标签里边有什么呀？有个导航标签叫 ID 等于 DIV， 它是一个导航列表哈。虽然说我列表还没写啊，只是写的 DIV 扩起来，是不是？然后呢，我们的左边这个 section 区域里边呢，放了一篇文章，放了一篇文章，文章有什么？开头有内容，还有结束，是不是？然后下面是一个 footer， 左边是什么？侧面栏。那这是我们的传统的布局方式。传统的布局方式呢，就是这样的。那我们看新的布局方式呢，来，眼前是不是瞬间一亮，变了很少啊？是不是啊？来，我们有 DIV 了，全是什么？全都是 header 啊、nav 啊和 size 和 section 这些有意义的标签吧。好，废话不多说，咱什么呀？动手。人生自古谁无死，来生再学 PAP。三，当作文学；四，易学 PAP。垂死病重惊坐起。今天还要学 PHP， 少壮不学 PHP， 老大徒伤悲。洛阳亲友如相问，就说我在学 PHP。春眠不觉晓，处处学 PHP。在听愿做比翼鸟，在地愿学西修 PHP。众里寻他千百度。不然回首，那人正在学 PHP。